王明骑着车子足足有千里远，总觉得哪里不对，难道是有什么细节连我也疏忽了？白影约你又来，你不支持我也就算了，怎么还跟着往外拐？眼见不一定为实，我永远只站在真相这一边。我别吵了，齐心合力才能找出真相啊！哎，白影约，你太过分了，干嘛甩开我的手？我怎么会像你那么幼稚？